你要找红烧菜吗？上太棒了。
啊，等下我巴肚来走一下，安尼。嗯。啊，只要是卖讲，互你来白走一撮，无落去物件。嗯。记录记录记录，就是爱有物件。是啊。啊，明天你师傅大概是哪？我这有。嗯。我讲会完成甲完成。 你可以，我叫伊讲几只只。就他大概什么时候会到？我确定时间。嗯，比较大。你有当时也时间太高者。嗯。你讲下个时啊，才一点。伊啊，哦。啊，无爱看工课啊。嗯。爱看那个工作的性质。因为过来，我印象中就是目睭嘛。 啊，你你讲啊，四句啊，要叫一个较顺的啊。嗯。嗯，今日这是快递吼。嗯。
你一般物件你也要较有路的，就是爱捡来穿。目睭买个啊，牛嘴迄个。啊，遐个下底啊，遐是遐是爱走去耍耍着。今天算差不多通宵啊。嗯，很顺。嘛是你老师傅怪快，快速。少年今天会较水个嘞。你讲个。伊个电池拢迄无共无共迄个啥，断线对啦。啊，迄因头啊，迄电池不然伊用烧水，迄反正是红个烧不着。嗯。我感觉一个，我搁啊加我红个元素。嗯哼。啊，这电灯毋是迄个啥，迄种红个特殊个红个电灯，无一定好歹。更有特色。今年的春牛是红袜队，嗯，红袜队，好认识。
设备啊嘞！哦，啊，迄你家己去买。啊，普龙那边啊，坐下来啊。哦，安尼哦。啊，今仔到恁乡多有闲？嘿嘿。换我迄个，迄个买买菜上场。哎，阿姐。哎，阿姐。哎，阿你买白粉？啊，阿你买面。我面仔在海内。哦，你哦。啊，我请阿几个。好奇怪，拢去在这，拢去在这用啊。对啊，阿少年啊，阿你该当我上场嘛，爱上场。哦，你也会用，你嘛也用吼。对，阿咪有当时你少年的，会当退休哦，退休阿那袂当，咱来上场啊。上场救援投手，哈哈哈哈哈！对啊，前面啊，对，再讲，那老火油嘛，只爱家己分啦，吼。是啊，你出来，少年当迄个啥，好表演者，好表演者。你都无栽培少年，拢咱老岁啊，老岁就无落去嘛。你请迄个是生理生，啊，你朋友是？诶，我早起来迄个中午啦。哦，安尼呐。你啊，栽培，你高手咧。嗯。
恁查某囝迄个同事对啦吼。哎，对对对。哎，恁查某囝同学。伊客家人诶。啊。客家，因阿因阿妈较早咧，伫厝底工头前咧咧养迄个啥，咧咧剥皮个啊。啊，伊恁查某囝读高中诶啊呢？高几个？阮查某囝都出社会啊。哈，出社会啊。耶。我要进啦。过年三十二安尼。哦，安尼哦。啊，细汉咧减三岁啊，共我共去生啊。安尼哦。啊，几岁？啊，你啊，你年纪几啊？你五十几啊？我过年五十八。哦，五十八岁啊，五十八。恁查某囝三十几，三十二、三岁安尼。我好啦，我二十岁结婚的啊。我头啊，我嘛二十岁结。对。头啊，感觉我嘛二十。啊，阮国庆遐交代，着爱做好事啊。哈哈哈。我拢有听你话咧，佚佗啊，佚佗啊，趁钱你干吗？趁钱较要紧。趁钱。食少年爱拼。对。啊，食老就爱休困啊。对，像你。难讲咧。嗯。啊。啊，本来少年老，我多先就爱拼。对对。啊，食老就爱，下当休休困就休困。卖上忝。搁多遐富家人叫你。对。哎，我想看，我想看你无机会讲，还佫有这个机会。你看我几岁啊？我看你才五十年，才八十，超过你。你是咧看我学了个呀？嗯，看，啊，白白只，佮你学了三条。我。啊，唔是无暗暝几时使？小小弟，五十七来。对啊，对啊，无讲哦。你算你个啊？你也是。我是讲看头五十超过你啊！感谢感谢，你安尼我过了几啊生啊袂歹啊。嗯。啊都几啊超了过头。啊，明仔真正我骗你，我看你头五十桶啊。我头唔得白啊。啊。我头。我搁等下搁照完照完，得五十桶啊，即个。啊，唔过。头头安尼。我白了。我你我二十六岁拖安尼啦。二十六岁对。啊。啊。啊，你嘛二十六。嗯，我二十三。我咧怕生头唔白，都要做人了。哟。你白啊？讲个真少年。我唔知我即个年岁。你几年出来哩啊？我三十岁。哦。你个也无简单。嗯。你个也无简单。无简单。身上无简单就对。嗯。身上几多几岁简单？是啊，十几岁，十一岁。有师傅穿身上啊。嗯。十六岁呢。你三，你我三九年住啊。你妈我五十五年住，你算五十八、五十七啦。五十五减。他十五岁，十五岁卡到你啊。有啊。十五十六命咯。啊，恁上那个可不简单。哦，伊身体多有用诶。嗯，另外啥哩？八十外外外。八十四啊咧。嗯，对啊，我着定去比记遐，我着。啊，咱这个比较好点。啊，搁母狗唔当去母看，呵呵，是讲爱母吼较好啦。靠面了啦。较唔止，身体较硬。对啊。你啊，断厝你。你啊，断厝老婆去遐散散诶吼。我忝的，你唔知影。你有咧运动，阿伊是拢。啊有啦，伊爱去跑，咧远咧做，做甲骨韧啦。恁定啊，遐骨韧的，你唔知影。我来去调时啊，咧看我知影咧。伊这全部固定的设计。好安尼。所以调一般的牛都够。好好看，啊！人咧摸后壁，摸几千股嘞？哈，摸后壁啊，大部分，我真奇奇怪，后壁，我爱摸成几千股个哦。嗯。唔是后壁，迄个啥物？人有五马一公啊。哈。一股马一公啊。在开工点半就来，帮了他副司机啊。对对对。我他们点半就来，就上班。安尼，我搞不了运动啊。嗯。好。我们开业了吧？认真啊！运动。我这出兵来，我没来。嗯。来家一起当班。
安多一段了，安多罗军下凡，安尼吼，安那吃多个。你要多少力啊？啊啊，吃啊，那多少力？谢谢。哎，大洋的迄个大约收益起来啦，大约收起来吼，今麦来，明仔载补农吼，啊来吼，靠收一挂迄个幼路的吼，下只的迄个，因为少年的工程较早，我来大约收好出来。我给他事半功倍，怎么办？别多说了。噔噔噔。